我现在是住在医院里面。你现在住在医院里边？对。你是谁啊？谁呀、啊？我是突发脑溢血昏迷不醒的，挂了民俗口传，直接师兄为我打通电话，问我放生十万条鱼的那位同修。你们为什么非要住在医院里才会改悔改啊？早点干什么的？早点天天师父把嗓子都叫破了，叫你们天天修心学佛。学佛。几个人听我的？我的。对不起师父，弟子向您忏悔，弟子错了。错了。错了。命也差点没有，你知道吗？知道吗？知道。知道。知道为什么还嘴巴乱讲啊？乱讲啊！弟子不乱讲，弟子错了，师父，弟子向您忏悔。自己好自为之吧，我告诉你啊，业障爆发了，听得懂吗？知道。我跟你说了，没把你带走，已经是你观世音菩萨已经慈悲你了，否则你就这次带走了，我告诉你。带走了，我告诉你。知道，师父，我向您忏悔，向观世音菩萨忏悔，向龙天护法忏悔，弟子一定好好改过，一定终身是重道，一定要复习一门精进。不会再犯同样的错误。你知道你有退转过，你自己知道吗？知道吗？嗯。你来。弟子错了。我告诉你，接着护法神，护法神告诉我，你两个大问题。两个大问题。一个。自己的劫到了。劫到了。第二个。不尊师重道。重道。然后呢？有懈怠。而且对菩萨有藐视的情况，还有自己过去吃荤太多，还有嘴巴乱讲。有一段时间渡人的时候，讲了很多不如理不如法的事情。听得懂了吗？弟子错了，弟子向师父向护法神菩萨忏悔。忏悔了，可让你活着就给你再一次机会了，我告诉你。是的，你好好的改毛病啊！你们这些孩子真的，我不该找聪明人，就不该介绍同修，知道聪明人那里，聪明人那里去看改名字和看见了吗？看见了吗？是，而且还有敛财的情况。是的，不改呀、啊，不改呀、啊。不改，我告诉你，我马上叫护法神把你带走。你相信不相信、啊？我一定改，我错了，师傅，我一定好好改正。跟你说了，你把一个好好的每一个同修都拼命的往这种通灵人家里领，你知道在断他们慧命啊！你要死刑的，我告诉你。我告诉你，你错了。我告诉你。告诉你。我都不想救你，我告诉你。弟子一定尽自己的心思尽力，也是各位同修。你好好的去弄，我告诉你，你自己去，你这个业障我不会帮你背的，你自己好自为之了，我已经自己背了，背了嘛就走掉了，我告诉你，护法神就是看着你是我的弟子的面上，还饶你条命呢。否则么早就走了，把你带走了，乱来的，怎么都乱来的？乱来的。好了。我这个业障，我还需要念多少遍弥陀？自己念。我不知道。好。你这个最大滔罪恶滔天的，我跟你说，你自己好好跟菩萨忏悔吧。忏悔吧。好了。好了。你要给。您说。你们以后要救人，你们就自己救。你知道他这个业多大吗？是的，因为他也跟我们说了，他之前找通灵人还在很多同修去那边改名字，然后那个通灵人也收了他们很多的钱，因为他也没意识到这个问题的严重性。
所以后来业障爆发了，我们跟他说了他才意识到。爆发了才知道啊。爆发了才知道。你要等到他到地狱的时候他才知道他是。罪恶滔天呐、啊。罪恶滔天呐、啊。是的，是的，我们也听他说这样就是断人慧命，并且没有尊师重道，没有跟着师傅的开始好好的修。但现在知道错了，知道错了完了，我告诉你，啊，我告诉你，跟你说的，真的，我都不知道，不知道，他最多给他一次机会。机会只有这一次，只有这一次。我告诉你，他要是再不彻底改不改的话，改的话，他要是再故伎重犯的话，两年半，两年半，100%拖走，100%拖走。嗯，是的，是的，我们也跟他说了，而且死的时候会抽筋，会抽筋。我不是，我不是跟你们开玩笑的，开玩笑。那师傅，现在就是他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他不知道应该怎么样去化解和那个通灵人之间的缘分和冤结，应该怎么样去念经？还念经了，还帮他去化解，赶快离开他了，你都不要去理他了。对，现在他完全跟他，对，嗯，现在他彻底跟他断绝那个联系了，今后再也不会去找他了。再不去找他，那么再去找另外一个人好了。另外一个人啊，他不会了，他知道错了。好了，我不想多讲了，你帮他多背一点吧。多背一点吧。我背不起啊。我背不起啊。这种我告诉你，你知道在地府在天上，你知道。知道什么业障？业障。一个不尊师重道。第二，去断人慧命。断人慧命。都是大业，大业，嗯，一定会让他好好忏悔。这两个他都犯了，两个他都犯了。我跟你讲，我跟你讲，听懂吗？听懂吗？嗯，好的好的，感恩师父慈悲开示，我们一定会让他好好忏悔。好了，再见再见。好，再见再见。嗯，好的好的，感恩师父，师父再见。嗯。可以。我每一个人都要到了医院里了，躺在急救病房了，才这么打电话。哎。